找到这里来。无论你在天涯海角，本座都会找到你，确保你绝对的安全。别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你是在逃罪仙，要是被别人发现我和你待在一起，我就有大麻烦了。你要是真的想确保我的安全，你就离我远一点，不要再来找我了。只要你把咒术解开，本座便自行离开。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根本就不是什么西兰一族，我就是我师父从云梦阁里捡回来的一颗种子，在司命殿花盆里咬出来的普通兰花草。你若再装傻，本座便不客气。说变脸就变脸，你站住！我也不是吓大的，我警告你哦，这里可是水云天，你要是敢动我一丝一毫，那些天兵天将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这世上就没有本座不敢的事情，不过本座说过，不会伤害你。他果然怕了。那就好，我还有要紧事，你也趁早回那个什么昊天塔自首吧，别再跟着我了。小花妖，你以为本座拿你没办法吗？张声势，东拉西扯，他应该不会是为了见我一面再找理由吧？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生命簿岂是你一介罪仙能看？还我！